甲流过后啊，咳不停，3个穴位揉一揉。1. 按揉鱼际穴，在我们的大拇指的掌骨的中点赤白肉际处，清肺泻热，利咽止疼。2. 按揉太渊穴，往横纹大拇指的方向啊，脉搏跳动的地方，点按3到5分钟，宣肺平喘。3. 按揉天突穴，在我们的胸骨窝的中间，按揉5到10次，每次15秒，宣通肺气，化痰止咳。您都记住了吗？